好好的一台电视机，你偏偏要搞这么一头上去，几个意思啊？谁看的？我们先看故障，又是灰屏。现在的电视要么不坏，一坏它就是屏问题。哎呀，难搞。来，我们先把这个改装的低音炮给它拆了。打开后盖，三星32寸单模块的屏，型号是 16Y。修这款型号的屏幕，我们的万能表呢，基本上就派不上用场了，完全靠蒙。三星 16Y 的屏啊，不管你是32寸的还是55寸的，基本上它的通病啊，就是屏的一个 Y 线路故障。那什么是 Y 呢？来，我们先找到它。我们看模块的两边，先看右边，从这根黑色的线分界往右边走的，它就是右边 Y 线路。我们再看左边，也是从这根黑色的线分，往左边走的就是左边 Y 线路。我们这个是不是一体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不知道它是左边 Y 线路坏还是右边 Y 线路坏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就只能是拼手气了。你高兴切哪一边你就切哪一边，但是切了不行的话，你就要一根一根又给它接回去，然后再切另一边。来试一下我今天手气怎么样。我就先切右边。我们首先找到去 Y 线路的这个 CKV 时钟信号，有4路，那就是1、2、3、4，我们对应过来。对应过来呢，就是1、2、3、4，就是这4根线，它就是4路时钟信号。我们把这4根线给它刮掉，看一下这一刀成功了没有？开机。哎，好啦，去啦！这个手气真的是适合去买彩票。来，我们看图像，是不是非常的完美？好了，拜拜。